今天下了一天的雨，就这个房顶上面的漏水，结果这屋子里面全都水都被安住了，那边还要安得更深一点，这下完蛋了，舀了这么多水还没有到。这下应该不会漏水了吧，用那个塑料袋把它给遮住了。哎呀，这天气还在慢慢的下雨。